啊，这管人家管。我高一点。好了，这边这边。啊，我那个大家哈，宝贝，好啊，那个最重要的是别好了，靠前侧。你看，你看啊，进那么多六六球，居然卖不掉，然后现在还金章大特卖。等，你是给八三的啦。啊，这是一个古年会对啦，啊，你迄阵啊，都停停做销六六球，伊讲哦，即马卡通有咧播，所以哦，大家拢咧算，我唔只想讲进一批回来卖。啊，那在卡通啊一播了。啊，都无人咧笑啊！哎呦，很多东西都嘛降低，过流行啊，更没人爱，没人管。哎呦，大卫，那你可不可以借几个让我们玩一玩嘛？哎呦，你这几倍，下面就借你们玩，闹的。哎，不啊不，有你讲的有道理哦。啊，哎，我送恁一人一粒啦吼。啊，你爱做我的广告明星哦。啊，去街啊路去佚佗，哦，去生活大家看，啊，小朋友看了有解，你得报来遮。哦，不然家搞要旁掉，好不好？二维那边哦，这个会发亮，那个超酷超绝。啊，你我怎么清仓大拍卖啊？对不？哎，酒鬼来酒鬼，你看，嘿，蚂蚁上树，起来，嘿，起来，哎哎，嘿嘿，起来。我也会啦，这种招式啊。哎，拜托，那个下去上来这么简单的，谁不会啊？这个已经算很厉害了。无啦，哎呦啊。哎，阮婷婷凊彩算嘛，比你较搞，什么用色用海，大家嘛会样。你安尼，你是安尼要做，要安尼做外广告明星啦？啊，哎，这是真正。他的婷婷多厉害！我跟你讲，我们千万不要被人家看不起。我们能去拜师学艺，学几套很酷很炫的回来。对对，你们两个也不要觉得委屈生气啦。其实说真的，万一我们真的哈溜溜球练得很好啊，说不定真的可以帮岛北把那些溜溜球卖出去啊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跟你讲，这个任务就交给我臭屁会好，因为我有去有探索过那个扯铃嘛，扯铃跟这个道理差不多，我去学一下，回来再教你们。我跟你讲，你又不知道去哪里学。我上次啊经过那个台北车站地下街的时候，看到一群。人在那边玩很厉害哦，我觉得跟他们学应该没错。我运动神经好，交给我去学完了再回来教你们嘛。不过是你们两个讲的都有道理，但是我们要学是溜溜球，至少也会一些基本功吧。你会吗？对啊，当然啦，注意看啦。哦，哎呦，你上定两位哇，怎么那么厉害？那我就戳爆喽。下课，花露米，芭乐米 ，Go。狗狗啊，可能就比较紧张，会比较不受控制的。根据我查到的消息啊，每到周末的时候，那个台北车站一二号出口这里啊，就会有很多人在练习溜溜球哦。赶快呀，来到这边寻找我的师傅吧。我是单手业达人 Jester， 我是借个光。Jester 专长是单手摇摇线上玩法，不管棉绳在手上怎么绕，溜溜球就是能在转呀转个不停。Jester 好厉害哦，謝謝，果然是师傅级的人物哎。请问你要练多久才可以练到像现在这样的程度啊？我练了七年左右。七年哦，那是每天都要练吗？每天持续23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就可以了，然后2到3小时，每天持续七年。对啊。那因为我有个小小的愿望，想学一点哦很厉害的招式啊，有没有那种马上就可以学会的？哦，有，我们有七个基本动作。七个基本动作，那有武功图谱吗？有，请看。看到没？就很炫的耶！我想要学会的一招半式啊，在岛北店门口表演，应该就可以把那些溜溜球都卖出去喽。Jester 有没有哦一些比较简单，我可以马上学会最基本的？哦，有啊，像我们溜球有最基础的一个，只要会玩溜球，一定要学会的一招，好，叫做空转。空转，
对，下去以后持续最久可以15分钟哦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看起来很简单，我一定可以的。对，这样嘛，丢出去。好。不错啊！竟然真的可以，怎么讲？再多练几次好了。再试一次。好，再试一次。啊，对对对对对。嘿嘿。飞碟。这样子也蛮漂亮的吧？自己安慰自己。飞碟，你看像这样也是可以回来的。刚才的玩法叫单手心脏花式，就是着重在于线跟溜球的变化，还有反应力，还有一些旋转的特殊效果，或是一些舞台的表演。不愧是花式，因为常变换出很多不同的形状啊，然后你跟溜溜球的关系，感觉已经是人球合一了。对，人跟球合一，真的要练。对啊，师傅，我看你已经是到最高境界了吧 ？No。其实玩只是其中一项，溜球总共分好几种玩法，那我们大家可以来介绍一下。好，